万人的欣赏故事，清溪往回，清溪作者往回，颜日红华川，每竹清溪水，水山将万转，此途无别地。声宣乱石中，色情心相理。样样换灵形，亭亭应家位。我心所依含，清川淡如此。清流换石上，水调将意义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